彩星。看一下，这五色星的第一面都做好了，五个颜色的，做两个一模一样的看着。那其中有一个就可以直接剪掉它的线，这样子一个已经剪掉了，一个还有的线，然后就这样子，就这样子，用右线加三个。先对好了，不然等一下错了。先这样子，把它整好了。左线过一，再过一个，把它连接起来，像这样子。然后右线加一。接头拉到主轴里面。
一个嘟嘟。做法跟做这个蓝色的都是一样的，这样子。然后把鱼线，把左线过对面这个黄色。又加两个黄色，反正都是由四柱圈组成的这一几个，都是四柱圈组成，这样子。然后左线和这个黄色，再和对面这个黄色。三个吧，就先过三个。做完再做一次，这些做法都是一样的，我再做一次你们就照着做就行了。不一样的颜色你就放不一样的珠子就行了，红色就换红色的珠子，加三颗。就是加两个，都是由四柱圈组成的，就是这。
以简单的。剪掉就好了，剪掉。那用相同的方法做好这两个颜色。